一到农历新年，小孩子最期待收到长辈们给的新年红包，而慈济人最期待的就是收到正言上人的福慧红包。福慧红包的经费都是正言上人著作的版权费，用来与众生结缘。北海慈济志工黄师好每一年都会收藏正言上人给的福慧红包，对他来说，每一个红包都是来自师父的祝福。上人给我们的东西对我来讲是非常的珍贵，你看上人不是用基金会的钱，上人是亲自自己的那个版税钱，我会对这个很珍惜，这个是上人的传家宝。每一年别出心裁的设计，在周年庆也有特别的设计，都是正言上人对弟子的期许，对众生的祝福。周年庆的时候啊，这个是最珍贵的，觉得全球啊可能只有500张，而且你看它的背后啊，它也是有佛形狮子啊，而且这个是纯金的，这个真的是我生命中最珍贵的一件。拿在手上轻轻的一个红包，在上人的肩头却是重重的担子，但却是很有价值的传家宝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黄瑞燕、林俊彦，马来西亚采访报道。